是？啊？哎，琉璃，是博雅。先走，走。那行，辛苦了啊。琉璃，真的是你啊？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哦，我刚下班。咱们好久没见了。你还好吗？还行。你呢？哦，我也挺好的。那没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哎，琉璃，咱们要不找个地方坐坐吧？你最近怎么样？还是那个样子。你的事情解决了，那是不是我们就可以不分开，还能在一起？博雅啊？我们已经结束了。就算我们再复合，也不可能回到过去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不能？顾西城他已经结婚了，你还能怎么样？是我不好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配不上你的真心。别这么说，是我做的还不够好，我知道。琉璃，我求求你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别跟我分开好吗？